我之前在万华的时候，曾经被马教练性侵过。我要做个特别节目，被性侵的受害者可站出来做访问。万华前队长多次发表无中生有的指控。48小时内，如果我没东西报，随你们处置。我只知道你们的节目要开天窗了。谁在外面啊？新闻女王每周六晚上10点是在 TVBS。